我在驻守朔溪时，戎狄杀害无辜边境百姓后，会故意留下踪迹，将追踪的将士们引至预先设下的埋伏里。在紫竹林，听你说起凶案疑点时，让我想起了此事。你那时也在追踪队伍里？我是领队，那是我第一次独立带队训练。看见无辜百姓惨死，我一心只想手刃戎狄。站住！站好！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将军，快走！主子，主子，主子，快走！将军，快走！放手！走啊！快走！走啊，主子！你是主帅！走啊！将军，快走！走啊！结果，快跑！只有我和白风活了下来。走！你那是多大年纪18岁，你未曾想到曾经的我会如此愚蠢吧？别家这个年纪的少年，还尚在享受父母的恩宠，你们却为保家卫国而出生入死，如此英勇，堪称少年英雄，何须因一时成败而自辱自责？你早些回去歇息，此案你就不要再插手了。为何？可是我刚说错了什么？不是，是我事先考虑不周。你既已请我相助，就不能出尔反尔。此案已涉及秦府旧事，将来秦府必定声名不保。你若是及时抽身，不管秦府发生什么事，都不会怪在你的头上。我若想明哲保身，就不会插手莲姨和八姨娘的案子。事关4条人命，我岂能袖手旁观？你放心，我定会全力追查此案。杨氏尸首已成白骨，徐和记忆尚且不精，若无我相助，你连勘验都做不了，谈何推案？
世子殿下，我若处境不妙，自会向你求助。届时，你再助我脱困便是，如何？好。你不会变卦吧？有命不变。今夜等七捕头挖出圣域尸后，明日我就有过一宴。一言为定。你祖母是疯了吗？那燕池刚当上提刑按察使，正等着拿人立威呢。他现在把那贱婢的事翻出来，不是把我往刀口上送吗？世子已经命人挖井，父亲还请慎言。这么快就动手了？这么快就动手了？这，他们若是发现我怎么办？发现我怎么办？祖母都已经安排好了，父亲请安心养病便是。我怎么能够安心呢？祖母已经派人到京城送信了，请大伯出面说相，万没有让父亲替一个姨娘抵命的道理。对，一个姨娘而已。大哥一定会帮我，会帮我，一定会的，一定会的。人的骨脉甚是繁琐，为防拼骨时有所疏漏，要严格按照这张图来标注每块骨头。是，请世子殿下在验状上画下相应的骨脉图。好，拼骨开始。拼骨完成，开始记录。记：死者杨氏，女，身长约5尺1寸。去把守门口。是。娘子，你冻坏了吧？你再不出来，我都要冲进去抢人了。别傻站着了，快去煮些姜汤。是。秋雨寒凉，也拿着去取暖。我从不用这些。你拿着吧，若你要是病了，可没有人能替代你。的位置。走吧，茯苓。哦。若非你逞匹夫之勇，我朔西军数10名大好男儿怎会枉送性命？
你不配统领我朔西将士，不配做本王的儿子。给我打！谢谢。娘子，二公子来了，快请进来。二公子，里边请。九妹妹，二哥还是头一次白天从正门来我这儿。二哥的病已经好多了。多亏九妹妹妙手回春。傅灵，你先退下吧。新娘怎么会被砍了头？白凤，你们几个带老夫人回去休息。哎呀，快，扶好二娘，慢点儿。小柔。不可能！怎么会这样？我想我明明还和你说过话呢，怎么会这样？是你！这一路上只有你一个异姓外人，是你杀了小柔！荒唐！我奉命迎亲，是给宋国公府脸面，我何曾见过新娘？娘子，我们快走吧。先看看，送亲的人是你，你还有脸质问我？好好的心腹死在喜轿里，你是来送亲还是来送命的？我与宋柔从小一起长大，我怎么可能会害她？一定是你岳家不满这门亲事，才会杀我妹子泄愤。我有何不满？说我不满，又怎会出城亲自迎亲？行了，白凤，命黑甲卫与安阳侯府侍卫即刻守住此处，不许任何人擅动。是。小柔还没有嫁进安阳侯府，身后事理应由我们宋国公府做主。我要带她回京城。来人啊！魏府尉，宋娘子是安阳侯府世子妃，圣上指婚之日便身份已定，安阳侯府自会为她讨回公道。所有宋家之人一并留下，未经查明者，不许任何人擅离安阳侯府。你敢！这世上还没有我焉止不干之事。带走。心腹在宋家途中死亡，宋家之人嫌疑最大。这朔西军少帅果然有些头脑。娘子，快走吧，一会儿被他们发现就麻烦了。
这兴许就是我破局的机会。小柔，是我没用，是我保护不了你，连带你回家都不能，早知会遭此横祸，就不该强送你来呀。佳儿，先去看看你祖母，她老人家必定很担心你。父亲，我当真未曾做。我知道你是被冤枉的，在尚未洗脱嫌疑之前，为保我安阳侯府名声，委屈你在家休息几日。我要出门。父亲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客人们想走又不敢走，都在乱打听呢。你们安排车轿，送所有宾客从西门离开。只说今日突发变故，我安阳侯府改日必登门致歉。是。霍知府，心腹乃圣上钦点的世子妃，如此暴亡，着实令人心痛。此事事关两家公侯，劳烦霍知府费心，尽快查出真凶。侯爷放心，下官一定查个水落石出。那个，请魏府尉收敛心绪，稍后还要配合官府调查。知府大人，这是把我当作嫌犯了。没，我奉宋国公之命为小柔千里送嫁，她一路平安康健，为何到了荆州地界却丢了性命？分明是那岳家有心加害，知府大人难道不应该给我一个交代吗？魏府尉误会了，下官定当秉公办理，查个水落石出。知府大人，速速盘查送嫁之人，一个不能漏掉。是。请魏府尉先行回府歇息吧。所有送嫁之人，起来，跟我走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！殿下，霍知府来得正好，启教与士绅不宜在此地久留，还请尽快安排勘验。殿下，下官已安排好勘验之事，眼下盘查疑犯是当务之急，劳烦殿下在此看护一二。这知府大人为何不先勘察喜教和士绅？若是损坏了证据，他也难逃其责呀！真是个蠢人。娘子，这事你真别管了。要是大长公主知道你一个女子还行仵作之事，燕姐你怎么办呀？可就没有人替我们撑腰了。不会的，若是我们破了此案，对我和安阳侯府都有好处，你不用担心。主子，大风，令黑甲卫分班巡查，凡在喜教与围墙周围滞留、打探、偷窥者，一律驱散，但不得伤人。是，把这里给我围起来。是。黑甲卫听令，背对喜教。是。奇怪，若新娘在教内被砍头，
鲜血飞溅而出，血溅痕迹因喷射达至棚顶，但这些轿顶和四周不为窗棂上的血迹，血滴尾尖，且长似甩痕。嘉衣衣领上的血迹也不对，若被砍杀，为何血量残留如此之少，只晕染领口？是了，喜教绝非凶杀现场，只怕被人伪造过。你们几个先把尸身送去义庄，然后把轿子抬去府衙。不可！秦九娘子，你怎会在此？几位大哥，眼下这尸身和喜轿都动不得，须得等勘验之后方可挪动。官府办案，你一介女流，休得聒噪，速速离开。若是未经勘验就挪动喜轿和尸身，物证难免遭到损毁，不知几位大哥可愿承担罪责？秦九娘子，你身为闺阁女子，难道就不懂得何为恭敬矜持吗？当众对官差指手画脚，就不怕被人耻笑家教？想不到霍公子竟如此熟知规训，难怪跟着知府大人习学这么久，却仍不懂勘验之重。原来知府大人是因材施教，把公子当闺女养大的。谁在笑？谁在笑？不能笑，我没笑。都闭嘴！秦九，我知道你至今对我们家退婚之事耿耿于怀，但你越是这般纠缠于我，我就越发不会回头。你还是死了这条心吧。听到霍公子这么说，那我可就放心了。幸亏公子不肯回头，否则我还真无颜面对先言呢。走，你，竟然走了！是在他到底发现了什么？愣是干什么呢？啊，牛车呢？赶紧把这些东西给我运走，快点！吴少帅军令，任何人不得靠近。哎，我无妨。霍公子，在下霍宁，拜见殿下。霍公子就是霍大人委派的勘验之人。家言只是命在下把这个轿子和尸身抬回府衙和义庄，另有属官和仵作行勘验之事。你们地方州县勘验一贯如此？在下所见皆是如此。但若是口供与勘验对不上怎么办？哎呀，那当然是以口供为主了。这勘验哪有十足保准的？黑甲卫会护送你们前往府衙和义庄，沿途务必谨慎，不许丢失和遗漏任何物件。结案前，你们都在那里。是。娘子，那个案子你还是别插手了。幸亏今晚那些黑甲卫没发现我们，要是把我们抓住了，发现你真实身份，可怎么办呀？你既然救了大长公主，咱们可以去求她送我们到京城啊。父亲有那样的污名加身，我在京城又举目无亲，连真相都无从得知，又谈何平冤昭雪？可你有医术呀，只要咱们到京城再多救几个贵人，那不就可以？哪有那么多贵人恰巧在街头发病？自从得知父亲被污名加身，直到今日，我才明白自己该怎么做。我要让大长公主像信任我的医术般信任我的仵作之能，举荐我以刑名幕僚的身份入京。可您是女子呀，哪有请女子做幕僚的？女子又如何？我就要做这令全天下男子都自愧弗如的第一女仵作。可是，这无头新娘案牵扯的都是公侯人家，我们哪位都得罪不起。万一宋国公或霍知府对你的查验不满意，我不需要所有人都满意，刑狱之事更不可能让所有人都满意。我只需让大长公主信我即可。父亲既教会我勘验之事，我就要凭自己的本事为父母洗清冤屈，让杀害他们和秦二叔的人认罪伏法。谁能给我这个机会，我就让谁满意。我都听娘子的，你不怕，
我就不怕。查得如何？那秦婉真是秦家二房的孤女？确实是。根据线报，二房秦良生平仅得秦婉一女，生下来就体弱多病，6岁丧母过后就被送到药王谷进行医治，去岁兵愈才出谷返乡，来历清楚，并无不妥。那药王谷只留平民驻谷研医，禁止泄露病患消息，咱们的钉子都楔不进去，他为何能一住10余年？说是这个秦良一生无心仕途，痴迷医道，而且经常为百姓送药义诊，坊间有如意之称，和药王孙熙又是忘年之交，好友的女儿自然是可以常住了。想不到野心勃勃的钟永侯，竟然有个视金钱如粪土的弟弟。钟永侯府名义上虽未分家，但秦良与另2房走得并不近，倒是季夫人所生的秦安和钟永侯走动更多一些。那秦良呢？他的船难查得如何？从药王谷到荆州的水路可不只有一条，我们的人手都在调查沈毅的踪迹。若是重新调派人手，属下怕会影响到靖王案的进程。如今只有沈毅能够证明瑾妃并非为晋王兄所杀，我不信他那样的人能够做出畏罪潜逃的蠢事。全力追查沈毅一家下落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至于这个秦婉，我亲自查。这秦九娘子可是大长公主的救命恩人，为什么要突然查她呀？为了用她。她若清白，定会成为我们追查晋王凶案的一大助力。但你相信，一个久居幽谷的孤女，能辗转千里扶灵归乡，寄人篱下，却又宠辱不惊？她方才着重观察安阳侯府女尸，怕是别有用意。我要用她，就不得不防。那你到底是要用人家，还是防人家呀？你管这么多干什么？你对她有意啊？哎，别，我对这种挑尸身跟挑肉一样的女人，我可没没小说。军报拿上。是。吴姐姐，六姐姐，你在这里做什么？不知道人家看见你就晦气吗？不知六姐姐说的晦气是何意思？九妹妹，六妹妹虽是庶出，可也是你的姐姐，你怎可这般与长姐说话？我只尊重自重之人，与嫡庶无关。你别装傻，你当真不知道霍夫人本来最相中吴姐姐的，若不是你一回来就惹得她不高兴，那天怎会闹到当众退婚？现如今吴姐姐和霍哥哥的婚事也落了空，咱们秦府女儿的脸都让你给丢尽了。六姐姐，姐妹议嫁这种话可不能再说了，免得让别人听见了，以为咱们秦家女儿喜欢抢别人未婚夫婿，这么不自重呢。你说谁不自重呢？秦九，你别以为你有个大长公主撑腰就可以无法无天，一个重病缠身的老太太能给你做几天的靠山？待大长公主一命呜呼，我看你大胆！是谁竟敢在此信口雌黄？是他。张嘴！放眼大周，谁敢对我祖母不敬？你是什么东西？光天化日下，竟敢诅咒他老人家！美女不敢，美女只是一时心急，说错了话。既然不会说话，要舌头有什么用？把他舌头割了！郡主饶命，美女再也不敢了。祖母，你救救我吧！且有宁郡主息怒，都怪老妇管教无方，才教出这等大逆不道之女。求郡主念她年幼无知，饶她这一回，老妇定按家法严加处置，以儆效尤。求郡主开恩。
按秦氏家法，该如何处置？忤逆不敬宗祖，杖80，禁足2月。80太多了，会死人的，20吧。啊，谢郡主开恩，拉出去。母亲，母亲，你救救我！吴姐姐，你听我说句话吧！母亲，吴姐姐，母亲。啊，谢郡。祖母还等着你过府诊治呢，这都耽误一会儿了，咱们快走吧。母亲，走。祖母怎么睡得这样沉？不会有什么事吧？施酒后沉睡有助气机恢复，但终究是治标不治本。你不是说祖母只要过了7日之危，病势就没有那么凶险了吗？大长公主风邪入肝，又因昨日命案，惊恐忧思，导致气血扰乱，风邪入身。祖母几乎一夜未睡，一会儿她心疼宋柔死得惨，一会儿又担心宋国公攀咬闹事，害得兄长丢了性命，再牵连上安阳侯府的名声，不到天亮就撑不住了。心为情志之主，若大长公主的心结不除，长此以往，恐药石难医。可是霍知府刚刚才接手命案啊，再快也要月余才至分晓，祖母这身体怎么撑得住啊？你这是做什么？快起来！郡主容禀，除了医术，我也精通仵作之术，愿助知府大人勘破此案，为大长公主早日解开心结。仵作之术，就是勘验死者尸身，以此确定死因、死亡时间等，以助擒拿真凶。郡主可是怕我行仵作之术沾染了晦气？不是啊，是你太厉害了。若说晦气，我们这些军功出身的人家，哪个当家人脚下不是尸山血海？我只是没想到，你一个柔柔弱弱的小医仙，居然还会这个。在我心里，医术与仵作之术都是治病救人，一个是治肉身之病，一个是治人心之病。人心，我有点听不懂你在说什么，但是我觉得你说的太好了。那郡主可愿为我引荐？别说引荐了，龙潭虎穴我都陪你去。小婉儿，小婉儿，我喜欢。